作为一名合格的保安，不仅能站得了岗、守得了家，还能下得厨房、处理好同事关系。宋小峰队和肖剑队究竟谁能做得出一碗香喷喷的西红柿鸡蛋面，赢得董事长欢心呢？灶也准备好了，火也烧上了。董事长开始要求做的是鸡蛋面，不过现在给你们加了点难度。嗯，因为还有八个月就是董事长的生日，所以刚过完呢。现在大家就准备做一个鸡蛋长寿面。行，啊，没问题。拿手绝活，拿手绝活。开面呢？快呀，啊！我这敲顶好了撒尿牛丸。你知道得倒什么吗？得倒油，得倒油才能撑开的。单手打鸡蛋啊！把水开不开？下面。吃下鸡蛋。我觉得这个不错啊！啊，你看这，看我，看我们小峰，像那么回事，像像太像，嘿！董事长，你确定这个能吃吗？小峰啊，这个是大肠啊！先别下，先别下，他煮熟一点。长得，董事长说要长。哎呀，我来！哎呀呀呀呀！没事，我在街上。我下了啊。一会儿一起吃，一圈圈的下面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看看，煮的这个我真不想看了。哎，看我这刀工啊！刀不快呀，这刀啊！轻点，粘的啊。再来个荷包蛋，闷一下子，挺有食欲的。待会儿你吃啊，待会儿你吃啊。水开了，水开了啊，队长。别着急，别着急啊。队长，我这边鸡蛋都好了。面子马上就来了吗？董事长，看看看看看。嘿。哎呀呀呀呀！行了，董事长，看起来挺有食欲啊。这不愧是世界五百强出来的保安，我头一回看出来，面是被搓出来的，搓面，知道吗？对，这是我们这个新的一个手艺。我觉得以后可以作为咱们月牙山的保留菜目。哎，放盐了吗？放了，放了。哎呀呀，队长，你看，他把我们的火给都灭了。队长，再加点油。